大家一听这个名字也是转身，这个动作呢，动作幅度比较大，从左到右转180度，所以呢，它有扳拳，有拦掌，有进攻的锤，那所以合在一起叫扳拦锤。下面请看这个动作的正面演练。转身扳拦锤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们做完闪通背以后，重心后移，右脚踝关节放松，重心后移，左脚以脚跟为轴，脚尖内扣，右手走弧形向右后方走，左手走到自己左额头上方，重心再移到左腿来，右脚以脚前掌为轴，脚跟内收，这时候把右拳收到自己腹前，扳拳出去。拳心向上，左手按到自己左胯旁的外侧，这时候右脚外摆45度以后，右拳内旋，重心逐渐过渡到右腿。当自己拳眼冲着自己身体的左侧方的时候，右拳在外旋，这时候把左掌变成拦掌，同时上左部，右拳从腰间向胸前的方向击打出，左手扶在右手臂内侧，形成扳拦锤的动作。我们从闪通臂一直到转身扳拦锤，大家再看一下，右脚踝关节放松，踝关节放松的同时重心后移，但是上肢右手往下走弧，左手往上走弧，同时这个左脚以脚跟为轴，脚尖内扣，重心移到右腿。那么右手随着向下走弧，逐渐变拳，收到自己腹前，拳眼冲着自己。那么这时候左手在自己的左额头的斜上方，右手拳眼对着自己，收到自己的腹前。右脚以脚前掌为轴，脚跟内收，之后把右脚收到左脚内侧不点地，再出步，脚跟落。随着出步，右拳变成扳拳，拳心翻转向上。这时候把右脚向自己正前方的右前45度方向落脚，落脚的同时右手内旋，左手变掌，拦掌。右手内旋以后，到自己右侧方的时候开始外旋，收到自己右腰间，同时左手左脚同时到自己体前，形成拦掌。这时候重心由右腿慢慢蹬地向左腿过渡，把重心压到左腿去的同时，右拳从自己腰间旋臂向前打出，拳眼冲上，拳面向前，打的高度与自己的胸同高，左手向回收到自己右手臂内侧，扶在右手臂的小臂的内侧，眼睛看前方，形成扳拦锤这个动作。我们有闪通背变扳拦锤的时候，容易出现后脚捻转，后脚跟来回捻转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后脚的踝关节是放松，并没有出现这种来回来去的捻转动作。然后呢，我们在重心后移的时候，又是凸臀塌腰。这个时候，很多的同学对出现凸臀塌腰的动作，走先臀部往后撤。对，臀部往后撤，这个时候这个动作是不对的。那我们在做的过程中，重心后移，后脚踝关节、膝关节、髋关节放松，对，重心后移。这个左脚呢，尽量去扣，但有的同学左脚扣的角度太小，为我们后面转身扳拳就埋下了这个
不好的这个动作隐患。所以这脚尽量去扣，不要扣得过小，不要扣得过小。那么在这个重心后移的时候，这两个手同时向右转了。这个同时呢，不是说有一个右手往下，左手往上有一个分撑劲，而是两手一顺了。那么这个时候走的时候，你看两手一顺向右了，这个时候出现这个错误动作。那我们在走的过程中呢，右手往下，左手往上，有一分撑劲。这时候再重心回到左腿，右脚对脚跟收，脚前掌微柔，微微捻转一点地，把左脚收回。这时候拳收到自己身体的左侧方。好，我们转过来方向。那我们转过来方向，闪通背从那边做，不对，转过来从这边做，对，闪通背从这边做。大家看，我们右脚踝关节放松，转的时候我们做一下突胯的动作。也就是塌腰凸臀突胯动作，这个时候我们要敛臀立腰。对了，好的，好，同时转腰，右手往下走弧，变拳的时候收到身体左侧方，收脚，收到左侧方呢，拳眼是冲着自己的，有的人拳眼呢不冲自己，直接就过来了，拳眼一定冲着自己啊。左手呢，这时候不要过低。这时候还是在自己的左上方，额头的左上方。收脚呢，脚呢这时候不点地，有的同学把这个地方就变成点地了，这个地方是一个过渡动作，脚呢并没有出现点地。好，点一下地，有的同学就把它变成点地的停顿了，这个是过渡动作，脚不点地。好，提膝，掰脚，前脚外摆45度方向，重心呢还落在后腿上。这时候我们出现有的人重心呢过渡到前腿去了，前腿膝盖稍微过渡后腿这个胯跟就出去了。你看搬拳的时候就是出现塌腰凸臀，或者说是前腿膝盖过于直僵直，或者过于弯曲身体，出现这种变形的这种动作。那我们做的时候要求重心呢落在自己后腿，前脚呢掰脚，脚外摆，步子大一点，这个时候它的步子过小，重心还在后腿。扳拳一定要注意，力呢要在自己的右拳的这个拳背上，往前下扳拳扳出来，左手按掌按在自己左胯跟这个外侧。好，右手内旋手，同时把重心压到自己右支撑腿来。这时候注意，两手有的时候打得太大。我们转正方向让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右脚向右侧方45度掰脚的时候，右手同时内旋，左手外旋。这时候有的同学这个摆臂太大，幅度太大，这个时候一定要注意，沿着自己身体画圆。你看左右手沿着自己身体中轴画圆，所以这个时候走的时候，内旋手提顶竖向，左手和左脚要同时到位，左手逐渐揽掌，由左向右横向揽掌，揽到自己体前。这个时候出现什么呢？歪胯现象，左胯突出。这个左胯突出，他就感觉身体歪斜突出舒服一点。那么这时候不行，一定要保持身形中正，把力呢集中在自己支撑腿上，大腿上，大腿感觉很酸很累，火辣辣的热，那就对了。左脚慢慢放松，重心逐渐过渡到左支撑腿。这时候拳有点高，那我们在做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也有上兜拳，一定要注意，拳呢由后向前，力点达到拳面上去。这个时候我们容易出现走在什么呢？处在一字步上，那左脚和右脚在一条线上，也就是初步的时候，我们在一条线上出现歪胯现象。大家看，歪胯。身体出现歪斜，这时候我们一定要左脚往外开一点步，对，这时候我们要立身中正。好，我们再转过来，转这方向来，大家从侧面看这个拳，如果我们在做的时候这样往上了，形成兜拳的动作了，不对，一定要注意，拳从腰间向前直线去击打，所以这个大臂要有一个下弧形，力达全面。
如果我们往上走的，就有点往上兜拳了，力大全面。弓腿呢，有的同学弓得不到位，太往后了，这个时候弓得不到位，后腿自然蹬展，前腿弓到位，只要膝盖不弓过脚尖就可以了。好，收势。斑斓锤这个动作呢，大家看一下它的攻防怎么用啊？我们假设对方从我后背来抓我的肩膀，那么我回身的时候转身用自己的右拳反身扳拳，扳拳一般呢能够扳到对方的这个外侧的这个肘关节，形成反关节动作。我扳他的这个手臂也行，去击打他的面部也可以。所以呢，这个扳拳的回身的动作有一个反背锤的这种感觉。那么扳拳完了以后是个拦掌，拦掌一般是改变对方的运动路线和方向的动作。假设他拳从后向前直接向我击打过来，那我这个掌呢一定是拦截他，拦截他，不要让他直接向我击打过来，把他的方向发生变化，拦截对方，把他的方向改变，然后再去击打。那么我们拦截以后呢，还可以有一个裸拽，把他，也就是说对方离我身体比较远，我要把他裸拽过来，离我身体近一点，这时候再去击打。那么斑斓锤合在一起，那么这个击打的时候力大全面，击打到对方身体这个胸部也行，这个胃部也行，肋间也行。那么看你这个前手这个裸拽的这个有多大幅度，幅度大就击打肋间，幅度小就击打对方的胃这个一块也可以，胸部也可以，都可以。那么这个时候就看你这个左手的裸拽的这个幅度了。好，斑斓锤的攻防就讲到这里。转身斑斓锤呢，我们动作有的时候经常一转体就出现歪斜。那本来我们的方向是冲这个方向，但是有利于大家看的时候呢，我把它转90度。大家看我往后转，大家看一下，重心后移的时候，后脚一定要放松踝关节这个地方，左脚扣的幅度一定要大一点。2，把重心回到左腿的时候，右脚稍微提收一下，两手的这个高度和位置大家看一下。3，这个时候一定要体现身体的中正，扳拳的时候，但是更多的同学是歪，身体出现歪斜。那么这个时候你就想了，我要身体中正，头顶跟尾闾上下在一条线上，我要调整身形。这个时候转腰一定是转腰带臂，不要手臂只是走。这时候我们大家很多做的时候都是手臂走拦掌，那么这个时候我将重心过渡到我右支撑腿，拦掌一定是有一个拦截的动作，合住。那么我从这个方向做的时候，原来的方向做出来，看后腿放松，左手上右手下，两手依次左上右上对撑劲出来。2，收到自己腹前。3，扳拳的时候与后背的撑劲合在一起，千万别空，后背的撑劲。那么我们做完扳拳以后，拦掌的时候大家注意，跟左脚左手右手同时完成，这是一个合劲儿，所以不是空的搁在这儿，它一定是跟你的呼吸配合在一起，背往后一靠，前手裸拽的意思，跟后手有腰间向前打出，意识一定要灌到自己全面。我们有的同学做的时候没有意识，
只是把拳放到了这个地方，不行，一定要后腿的松蹬进，通过腰背，最后达到自己拳面去。所以这个动作意识一定要灌到你的拳面里去。那所以呢，这个动作和你没有意识做那是不一样的。好，转身搬拉捶我们就讲到这里。